399就能拥有林树同款音效，还带充电底座的耳机。没错，就是那个林树同款的索打车型耳朵 VJN 的轴体，53毫米的大喇叭单元搭配上铝箔纱金的振膜，让听感更真实，更有沉浸感。同时出厂就自带林树特调音效，上耳就适配游戏声学，根本不用自己瞎调。自带的全能基站除了能当充电底座，还是耳机支架与拓展物3合一。而听声辨位的关键在芯片和音效，30级 Safe Media 芯片搭配上 Zer 特调算法，再加上第3代7.1虚拟环绕，四面八方的脚步声全维度无死角。敌人在哪露头，直接精准锁定。内置的双核32位 DSP 无线芯片与 VSPX 延迟无线传输技术，实现零感延迟。周听还有了原创的 ID 设计，佩戴舒适度也是直接拉满。铝合金支臂适配各种头型，亲肤的皮质就算戴眼镜也不夹耳，9万几小时都不慢。而双器件的高灵敏麦克风，主辅麦多一工作。AI 拾音降噪直接拉满 ，VHUB 3.0的驱动，还能一键切换无畏契约 ，Cisco 预设音效 ，EQ 灯效随便调，操作也超简单。关键399就能拿下1000元旗舰的体验 ，FPS N+B 眼充就完事了。我要烟牌。